看起来就是跟一般外面所卖的霸丸一样，但是我知道它是不同。哦，这位彰化霸丸大王，对不对？哦，敢叫大王的店还真不多。哦，我先试试看，重点是在哪边？一般都是用再来鱼，你不是用再来鱼，对吧？是。哦，霸丸都用再来鱼，我先试啊，什么都不用加，我先试一个皮，先试给大家看，我们慢慢再来聊。其实，在台湾常见的米种，粗略来分大概有三种。第一种呢，就是我们平常吃的白饭，也就是蓬莱米。这种米是在日治时代由日本人引进的，煮出来的口感 Q 又有嚼劲。第二种是糯米，口感带着更多的粘性，常用来做成油饭啊、米糕啊，还有马吉。最后一种呢，就是再来米。这种米呢，才是台湾早期的米饭，不过的口感偏比较干，没那么黏。现在大家已经不太直接煮来吃了，主要呢都是用来制成蛙桂、板条还有霸丸。不过这位霸丸大王竟然没有用再来米，想必他对米的特性一定很有研究。哇，好香啊！爸，你觉得差异性大吗？伊个用米的关系，今年用再来米来讲吼，伊个Q度吃起来感觉无这个。阮鼻头乡所生产的台梗九号，也口感比较好。你试过了行啊？你感觉台梗九号来做这个肉丸是很适合领导的肉丸？对对对。啊，你进前咧，你一开始就用台梗九号嘛？无无无，伊就阮自阮爸爸到即阵已经五十年啊，阮用过真侪种米，用过再来米，用过进前无共的米。一般所以说，所以这样讲哈，你有时候去日本，这念五十年嘛，要从爸爸那时候到现在，对吧？五十年，你以为五十年霸丸就是这样？人家说维持传统就是一直这样卖下去，没有，其实你中间有做很多的调整，包括系不同的米还是什么。所以现在目前是台根九号，再来米，咖喱基本有台根九号，最不同的是哪边？它的 Q 度。Q 度。我是觉得哈，这个会觉得它的 Q 度会稍微好一点。啊，较好夹的，是不是安尼？是。那我是没有讲错的哈，你看，是吧？有的霸王咬下去，跟它磨叽一样呢。这不会霸王哦，伊正经感觉食个足 Q 足 Q， 那在迄个水晶条无吼，因为迄是用太白粉、番薯粉来讲吼，伊就较无遐润，伊食个 Q Q， 按骨加蛮软软。但是我必须讲，它的皮吃起来是真的有点不一样，因为我对霸丸的印象哦，就是那个皮哦，轻皮，它咬下去没有扎实力啊，吃的时候还会拉。对，那个就是太白粉加太，就不是传统的地瓜粉。这样哦，有的时候大家咬下去的时候，一咬它会拉扯，这个没有办法，就断了。哦，我想你看得不清楚，我再仔细哦，慢慢的。咬一次给你看，优雅慢慢的，啊，直接一咬就断，啊，看你吃我自己都流口水。哎，老板呐，你爱说笑，不是我吃的好，是你们家霸丸呐真的做得好。使用台根九号来制作霸丸的皮，凸显的蓬莱米本来就带有粘性跟 Q 弹的口感，不加太白粉或地瓜粉。反而让霸丸皮在嘴里咀嚼起来干脆又有劲，第一次尝鲜就让我非常喜欢。而且除了外皮，老板连内馅啊都很讲究。哎，我说真的哦，你们家卖五十年真的也不是白卖哦。那每一个皮吧，这个皮吧来讲吼，包人都爱人都侪调味料。哎，我它就是很扎实。哦，它的扎实是，我说的不是只有肉吃的扎实哦，它的调味你很清楚知道，吃到就是很。纯粹的猪肉味道，而不是说我有个两只啊，我也不会没有。一般我的蓝花椒、豆油，啊个有个糖，啊个米酒。其实我无蓝足侪调味料，就是讲吼，咱食迄个猪肉的新鲜度，甲伊迄个原味。有。正常，阮爸爸咧做的时阵吼，阮爸爸妈妈咧做的时候，哦，因蓝足侪遐有诶无诶，然后感觉吼，咩？食起来气味吼。等，恁就讲恁老爸老母看到。马进，这边马进。真的，对，有发酵过，我们特别处理过。发酵，所以有一点酸酸，还有一点酒香，有一点点的，对不对？不用低音啊！我的牙齿会软掉哦。哎，出发喽！今年阮爸爸咧做的时阵哦，阮爸爸妈妈咧做的时候，哦因。
南竹坐遐有诶无诶，然后感觉吼，奈食起来气味吼。等，恁就讲恁南边人看到。勿紧，勿紧，恁到时就叫讲话哦。无你看，算是房顶啊，唔讲会使讲爸爸妈妈乱掺物件哦，你讲唔敢无紧。无，因为遐传统诶想法，老岁人传统诶想法就是讲，哦，爱南竹坐配料，讲安尼才有好食啦。啊，毋过，等，恁那无电视着无？啊，恁那无电视着无？有。啊，应该是看得到哦。哎吼，把你女儿去登去会算盘啊！哦，啊，所以讲你因为你家接承继承这间店了，你刚刚也在做这个改变，恁老爸老母够讲啥？因家就感觉无较歹食啦，未较歹食。哦，因感觉未较歹食。爸，你看看人家啦，对不对？你人家改了一些东西，对不对？他爸也是欣然接受啊。对不对？我爸爸就不是这样子。我爸说我想改什么改什么，我爸就想说，哦，你要改，我说因为我觉得怎样。我爸悠悠，他也很客气说，要不你去外面再开一间好了。哦，所以没有办法。但是我爸最近又改了啦，现在没有这个样子。我想我爸也看得到，所以我还是要把他圆回来。他最近比较和善一点。我会录这个节目，结果回去你没有被打，下次看到我就中了。最近台湾很流行古早味。很多店家的招牌喜欢打着遵循古法的名号，不过我想真正传统的好味道啊，就是将食物的新鲜和原味呈现出来。就像这位霸丸大哥在传统的做法中也求新求变。烟雾缭绕，正在洗澡。什么洗澡？这对我来说就是天堂。嗯，又很爱吃。你那边拿过来。
这边谁做的？嗯，家中向走，地板是我大嫂做的。大嫂，哎，啊，这边被请假先啊？谁被你吃了？对啊，这是甜品。那个是蛋卷呢？蛋卷，那个蛋饼干嘛？做豆皮的，对，用豆皮煎的，用豆皮做的。对呀。啊，这根本上面爱闻不？胡椒粉。哦，胡椒粉。我用的是胡椒粉下去，里面有沾胡椒。这是刚才素鸡用的。哎，不是，里面有鸡肉。给更。啊，进去有鸡肉。有鸡肉，还有笋子。那个是我自己创意的了。这个。那很多那个江浙菜里面，它里面是包豆芽菜，对不对？那个好润，所以这豆皮就是我们刚煮的那一个，拿起来晒。这个是干，那个湿的，不是干的，湿的啦，就是我们刚折一半的那一个，哎，湿的啦。那你把它更更更，而且我跟你讲，豆皮跟豆芽菜真的是好搭，很搭哦，豆皮豆芽菜，然后跟那个木耳，这一点不用加。啊，你用食较清淡的吼。嘿，我也食较清淡。哦，对啦。哦，这凉拌菜很好吃。对啊，这样凉拌。这个是腐竹啊。对。对吧？它不是称叫腐竹，它好像叫什么名字？它不叫腐竹啊。竹条，竹条。哦，就刚我们卷三卷那个。竹条。对，它是豆包，它没有卷起来，就是直接拉起来这样挑。哦。这个是早上刚做的，这把叫腐竹干什么？不是腐竹，可也可以叫腐竹，大陆叫腐，大陆叫腐竹，台湾叫腐竹。腐竹条，哦，一条，对呀。来，吃竹笋那个，我看起来很厉害。啊，这豆包是有炸过的，煎的，煎的，用煎的，炸里面不会这样子，还是外面煎的？用煎的。煎的好好吃哦，煎的。因为它煎的，因为它中间还是有点那个豆皮那个湿湿的口感，对呀，所以外面是那种酥酥香香的，里面还是有豆腐的香气。你如果自己煎的，热的还比较好吃。热的，现在是冷掉了，对不对？可以啊，可是你真的吃的清淡。哎，对呀。你们是不喜欢让豆皮的味道被压过去？不是，对，里面只有沾一点点那个胡椒粉。但是我必须要讲，没有沾任何的味道的情况下，你可以吃到这三，这味道是最重的了。对。这三你都可以很清楚知道，那个因为豆皮好不好吃哦，就是在它这个豆香味跟它新不新鲜，对，它浓不浓重，这几个吃起来就很浓重。哎，你不要鬼惊啊，鬼惊哎！那刚刚那600多张的豆浆给我撒出来，应该鬼耶！你看那豆浆用量多少，它会不新鲜，它会不没有豆味，怎么这个就这么浓？啊，这时候哪里买？素食店，高雄没有。你犹豫啊？肚子饿了吗？记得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持续锁定詹姆斯的素食料理。吼吼，加班喽！